两个抬头望，你的歌声常听到，只见山口人影晃，不知姑娘可尊俏，常来往，海里礁石我知道，你家住在哪一庄，知姓知名好寻访，真灵巧，声音好比百灵鸟，把你模样记得牢，走遍村庄把你找，开船吧。静静，静静，静静，是不是那个人又来了？谁呀？你别装傻了，还不是船上的那个。哪条船没人呢？哼，瞧你还想瞒我，刚才你在跟谁对唱？谁？还不是你心里想的那个。我看呐，你对他早有意思了。瞎扯，我跟他见都没见过，只不过是听他唱得好，回他几句。那干脆回答的明白点，你听着，我替你向他唱几句啊。我家住在赵二庄，名叫秀秀上我郎，你有情买我有意哟，有情有意陪床上，少爷您回来了。回来办点货。哦，城里的铺子生意好啊。过得去。曾老虎的皮货送来没有？还没有呢。他是？他叫大龙，是船老板，他要到咱们这儿找个朋友，我顺便雇他的船运点货。哦，这回我要在这多待些日子。哦，您里边歇歇吧。好。
给你的。谁要你的？我不认识你，走开。走开呀，叫你走开，听见没有？哼，畜生，叫你走开呢，叫你走开，听见没有？你要干什么？给你。哎呦，手打疼了吧？滚开，别走近我。哎哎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哎，徐队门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谁的？我看看，来来，可以，好啊，哎，开了开了，我还没好，快点，哎，吴老头，两山大盗，性命难保，嘿嘿嘿嘿，通吃，吃，哎，这孩子，哎。哎，吴老师怎么样？今儿手气挺好吧？好个屁，又输光了。哎啊，回来的时候再借过两块钱行不行？行。哎，连以前一共欠我12块，对不对？你记着好了。哎，我跟你借钱，别让我女儿知道。我知道，放心好了啊。哎生意兴隆啊！托付托付，今儿刚从县城里回来的。哎，有没有看见曾老虎？好几天没看见了。是回来办货的。这个是您跟班？哎，不是，船老板刘大龙，我托他运点货。哦，刘大哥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我不是在座的吗？你没看见？咱们初次见面，喝杯酒。我请客啊！我不喝，不逢知己不喝酒。对对，是知己才喝酒。我魏赖子攀不上您这份交情。姚少爷，您喝酒啊？我请客。别讲客气了，还是老规矩，你请客，我给钱。哎，秀秀，你不放羊跑到这儿来干嘛？你别管，你的羊一个也走不了，连饿不死。你要是不放心，就收回去好了。这什么话？我要不放心，会把羊全交给你。我爹呢？他不在，刚走。刚走？哼，刚走我会没条件。哎哎哎哎，我说他不在，他就不在。别往里边闯，里边全是男人，你一个大姑娘家，大姑娘怎么着？男人能把我吃了？哎哎，嘿。
哪像他妈黄花闺女，简直跟强盗婆一样。这妞是谁呀、啊？胡老头的女儿秀秀。秀秀，哎，我认识，我认识。秀秀，哎，秀秀，你再让我赌一把，压哪门你说。哪一门都不压，回家。哎，我会赢钱的呀。开赌的人的良心早就给狗吃了，会让你赢钱？爹，你要是不回去，以后我就不理你了。你去赌吧。好好，回家回家回家。我们家这姑娘真是……你呀、啊，瞎了狗眼，净说瞎话。这实在是你爹他……哎，你闭嘴！你还说什么？走走走。哎，郭老头，好久没见了啊，你好吗？我说是谁呢？原来是姚少爷，几时回来的？刚到没一会儿。哎，这姑娘是……是秀秀，你都不认识了？认识，认识。没想到长得这么俊了。啊啊！秀秀，哎呦，秀秀，脸皮真厚，你脸皮真厚。哎呦，哎，秀秀，这太不像话了。姚少爷，您疼了吧？不疼。哎哎，不疼不疼、啊！这孩子太不懂规矩，太野了。您别生气啊。哪儿话？得罪得罪得罪。挺好玩的，挺好玩的。花落了哎，看
小子，有种的跟我来唱。你想唱啊？太老了，还想唱山歌？别出丑了。哎，跟你唱啊，还不是跟癞蛤蟆唱呢。好小子。哎，爹，别跟他们一般见识，进去吧。老头，来唱了。嗯。真受不了，每天晚上一亮了灯就来唱，咱们这家变了歌场了。好了好了，爹，下次我不唱就是了。我不是说你，我是骂那帮混账小子。我不唱，他们就不会来了。爹，这样吧，我们来许个愿，以后你不赌钱，我不唱歌，行吗？我是不该赌钱，你可别不唱，你唱起来比谁都好，我喜欢听。您老说不赌不赌，一转眼呐，您又去了。以后不赌，你看我现在不又干活了吗？哎，月亮升起照四方，哎，唱歌山歌映月光，哎，月光照进梅秀芳，哎，我心好比月亮光，哎，月光照在梅秀芳，哎，月光亮在我心上，哎，我心陪在梅身旁，哎，有情无情你大唱，哎，现在我们又该唱什么了？
心哎，玉皇大帝数不清哎，汗水多深未曾量哎，直至青山比海深哎。我，你，不不不，他，对了，真好玩，不好玩，讨厌啊！哦，好好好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喂！哎，你的歌唱的真不错嘛，哎，说谎也不坏呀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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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怪事，真是怪事，学唱山歌会把腰给唱扭了，我活了这么大年纪，还是头一回听见的。别再提了，行不行？哎呦，你轻点啊你！少爷，曾老虎他送皮货来了，叫他进来。是。哎呦，哎，都在这儿，你看看吧。今年城里的价钱可跌得很厉害，曾老虎，这批货可不能照去年的价钱。少二成怎么样？哎哎哎哎，不卖。哎哎哎哎哎哎，有话好说呀。这样吧，少一成。哎，说清楚了再走啊。少一个字都不行。不行。哎，好好好，留下，外头等着拿钱。这座山里头人，你用多少功夫，甭想吃他一个子儿。拿去，点点，不会错的。这是谁呀？曾老虎打猎，这小子来来去去从不跟人打招呼。你腰没事了吧？别提了。哎，你要找的人找着没有啊？找到了。哦，谁呀？住那边山头那个。哦，哎，回头你要是路过酒馆进去看看有没有我的信。好。哦，还有你到古老头那儿替我订二十条棉胎行吗？行。还有，顺便替我打听打听，秀秀对我有没有意思？啊？好，哎，一切拜托了。事成了以后，我好好的谢谢你。嗯。向他耳听窗外
窗户往外看嘞，月来拱起，也叫呱呱。吴老爹，吴老爹，贾德宝说要我向你订2条棉胎。坐。你怎么称呼啊？我叫刘大龙。大龙哥，姚少爷要的尺寸呢，我知道，老价钱好了。好的。秀秀，这位是。就这么说定了啊。哦哦，哎哎哎，我走了。哎呀，好，哎，常来坐啊，不要只为了打年胎才来，咱们算交个朋友啊。商量。哎，啊！你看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要买什么东西？老婆啊，你要娶媳妇儿？嗯，你要娶媳妇儿，我当然得帮忙了。不过说句老实话，村里的姑娘都嫌山里太苦了，没人肯嫁到山里去。看看我钱出的多，三倍的价钱。那你要娶哪家的姑娘呢？放羊的，辫子长长的，那个个儿高高的啊！你别说了，那是秀秀。你要他？这个行不行？行行。他老头还欠我不少钱呢，我去说媒，他还敢不答应吗？好，这门生意我就接下来了。什么时候可以成亲？成亲？哎，
说这总得十天半个月的，赚你点钱可真不容易。哎，酒，好好。哎，来来来，快点倒酒。这个你好好给我梳好啊。哎，嘿，对不起，魏老板，你眼睛瞎了啊？找谁呀？你老二在吗？找他干嘛？别做梦了，你送给他，他也不要啊。他的衣服补好了，我来送给他的。哼，李老二在后边赌钱呢，去去去，旁边等着吧。看见你，我今天又该倒霉了。你怎么？天上有个扫把星，地上有个害人精，他名字就叫猪八戒，生来就是克夫的命。男人要是跟他一上进，这条小命准的归阴。他嫁了一个又一个，张三李四数也数不清，谁要是跟他成了亲，早晚要进丰都城。有个川家朱老八，他搭上了这个女妖精，前后不到两年整，海上遇风就丧了命。这个贱货不难过，也不伤心，城里他没法待得住，他搬到此地来安身。妖里妖气的勾男人，活像臭肉引苍蝇，扫把星害人精，奉劝各位要小心，奉劝各位要小心。哎，小子他妈了！哎，八嫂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大龙，是你？大伙听着，以后谁要欺负他，先来试试我这个拳头。哎呀，嘿，畜生，我看你往哪儿跑。曾大爷，他连你也没有放在眼里啊，我就不相信他的拳头比你还硬啊。曾大爷，咱们是老朋友，他敢当着你面来揍我，你说该揍啊？谁让你欺负一个女人呢？我就住在这儿，请进来坐吧。不了，八嫂，你不留句话就搬走了？事情已经过了好几年，还提他干什么呢？刚才幸亏你帮我出了一口气。再说我们认识，就是不认识也不能眼看一个女人被人家欺负。大龙，要不是你八哥留下这孩子，我早想死了。不要想不开，八嫂，这个钱你留着花吧。哦，不，拿着，以后谁敢说你半句闲话，我就跟他拼了。大龙，这个钱我不少，这两块钱花的，你留着吧。那你晚上来吃饭？晚上？不成，晚上我有事。八嫂，凤凰山是不是在那边呢？你笑什么？今儿晚上你要去啊？有人约我去啊？你老笑干嘛？今天是山歌节啊。山歌节有什么好笑的？你去了就知道了。Thank you.
山岗顺顺我不怕嘞，哎呦呦呦，千山万水也渡过嘞，哎呦呦呦，只怕妹妹无情意嘞，心中想的不是我嘞。进去跟他收钱好了，我把棉花送到家里面再来。累了，进去歇会儿再走吧。不累。好好。嗯。嘿，他妈的，出门就碰着贱货。哎，你说什么？再说清楚点。哎，君子动口，小人动手啊！我是小人。去。嗯，这小子打得好。大龙，大龙，跟他生气犯不上的，不要理他。欺善怕恶，真不是东西。大龙，你的衣服破了，脱下来我给你缝一缝吧。不用了。不要紧的。又要麻烦你了。这费不了多少功夫呀，脱下来嘛。谢谢你了。
出钱数对不对？哎，没错，剩下的十二条等我藏好了再给您送去。行行。啊，吃白酒吧。古老头，曾老虎想娶秀秀的事你问过他了？他心里头另外有人了呀。怪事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平时都是锅里煮饭，现在变成了饭里煮锅。黄花闺女她不要，偏偏拼上了臭贱货。这个贱货啊，花样多，明媒争取没人要，只好跟人偷偷摸摸。那个家伙心险恶，一边跟这个婊子去鬼混，一边骗人家姑娘做老婆。二大爷、李四哥，您说可恶不可恶？你唱的是谁呀？秀秀，你是个明白人，心知肚明，还是我说那个婊子就是猪八戒，那个小子最会唱山歌，他们干柴碰烈火，勾勾搭搭的瞒不了我，只苦了可怜的小娇娥，还以为终身有了着落，谁知道早就起了大风波。哎呦，冷冷清清，凄凄惨惨，那往后的日子怎么过？往后的日子怎么过哟？你是说大龙？哎，秀秀，这是你说的，大伙儿都听见的，我可没提名道姓啊。秀秀，秀秀，哎，别急别急，没事没事。
件事情我实在做不了主，这是秀秀一辈子的事情，得让秀秀自己做主才成啊。哼，吴老道，你欠我的钱我从来没跟你提过一声啊，这点事你都不给面子。欠你的钱是另外一回事，婚嫁得两下情愿才成呢。你怎么答应我的？你别忙，我有办法，我有办法呀。秀秀回来了。秀秀真是没说的，放羊放到现在才回来，我的羊交给他算是交对了。他回来就好办了，我去跟他说说去啊。你去说也没有用。哼，哎，秀秀，我们正找你呢，有事跟你商量商量。有话说，有屁放。哎，你这叫什么说话？你把他带来干什么？秀秀，我是来跟你说媒的，曾大爷他喜欢你，嫁给他最合适了。山里的人老实，住的地方又清静啊。清静的连个人影也没有，吓死人呐。哼，再说你嫁过去什么事儿也不用你动手，他力气大全会帮你做的。力气大打起老婆来也够巧的。你别胡说了，他脾气好不会打人的。哎，你刚才差点不是给他打了？古老头，再捣蛋我就逼你还钱了。魏赖子，你到底拿了人家多少没人钱啊？简直笑话，我跟曾老虎是多年的老朋友了，我怎么会拿他钱呢？哼，钱。哎，你拿过很多钱呢。哎，曾老虎，你这不是在帮忙，简直是在拆我的台吗？什么？你敢说没拿我的钱？拿了拿了，当然拿了。这拿钱是规矩，我不能破坏规矩，是不是？妈的，你骂谁？我骂我自己，我。我是天上白云间，你是树上花树月，俺就像回石榴树，石榴点头不点头。谈谈好吗？这样就对了。秀秀，他身上有刀。
这门亲事要是不成，可得还我钱呢、啊。秀秀，哎哎哎，你别走啊。干什么？我要跟你说话。要不是你，也不会出这样的事。我不听，我不要听。你一定要听。啊，秀秀，秀秀，你一定是听了些风言风语，以为我跟大龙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是不是啊？相信啊，大龙只是跟我死了的男人是好朋友，我男人是在海里边淹死的，大龙怕我们娘俩会饿死，说要养活我们，我就偷偷的从城里面搬到这儿来住，谁知道在这儿又跟他碰了头。秀秀，你是个明白人，千万不能想错了。大龙是个好人，我敢对你发誓，我们俩要有什么不清不白的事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你是不是听魏赖子说的？的话你怎么能够相信呢？他说尽我的坏话，我也给他欺负的够了，只怪我自己命苦。朱总，我错怪了你了，我错怪了你了。就好了，你不知道这几天来他心里多难过，整天不说一句话，他心里只有你呀、啊。你应该去看看他啊，去看看他吧。连来死要连来，生死不离。
众街坊听着，村长传话，海上闹土匪了，杀人劫货闹得很凶啊，没事不要出海，夜晚多照应点门户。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哎，大家不要出去了啊，没事。大龙，大龙，看见大龙吗？哎，看见大龙没有？没看见呢。大龙呢？不知道啊。嘿，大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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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到处找你，今儿开船呢。海上有土匪，你没听见？我怎么去啊？我们说好的今天开船，你怎么能不干呢？为赚钱玩命，我才不去呢。怕什么？出海又不一定遇见土匪，我跟人家讲定，有一批货啊，明天一定运到，要是晚一天交货啊，就要赔十倍定洋，这怎么亏得起呢？这样吧，我给你两倍价钱，你马上开船。哎，你是不是跟大龙一块儿去呢？我你要命他就不要命了啊，你另外找人吧。胡老头，听明白了，要是不还钱就得把秀秀嫁给曾老虎，两条路随便你。说什么我也不能把秀秀给卖了。好，我还钱。钱呢？秀秀给你放羊，你不是说到年底给他两头羊的吗？呵，你拿我的东西抵押我的债，吴老头，别做梦了。告诉你，你要是不答应把秀秀嫁给曾老虎，我就逼死你。放手。干什么你？他欠我钱呢。欠你钱还你啊，凭什么欺负人呢？还钱？好啊，拿来。怎么没有下文了？欠你的钱我还。哎，这不管你的事啊，是他欠我的钱呢，我说我还，你听见没有？听见了。一共欠你多少钱？25块。爹，您怎么那么糊涂啊？哎，我该死，我该死。就凭这副穷骨头，放在锅里也熬不出三两油啊。哎哎，你干嘛去？哎呀哎呀哎呀，你说谁？我没有说你。哎呀，你放手。大龙，你放了他。你今天就要？我没有这么说。这个钱不是我的，是曾老虎的。刚才他说还不出钱，硬逼我把秀秀嫁给曾老虎。这是你的主意？我哪敢呢？是曾老虎说的，他说还不出钱就要人呢。全是你捣的鬼，这不能怪我。等三天还你钱，行不行？行行。三天里边你敢跨进这个屋子，我打断你的腿。你请我来我也不敢来了，还不给我滚。滚，当然滚，就滚。走。还杀人！土匪闹得这么凶，真的不能再出海了。哎呀，大龙呢？我也不知道他跑哪儿去了。谁出海了？谁出海了？真的不要命了？飞出好远了，不知道是谁呀？什么人出海了？是谁呢？吴老头，是大龙啊，替我运货上县城去了，要我25块大洋才肯去的。大龙真的不要命了。朱总，
他是为了我，为了我呀。都是我不好，他是想替我还债啊。大龙，大龙，大龙。
年过了，还钱还钱，等大龙回来。哼，他还回得来吗？海上有土匪，你不知道吗？他准是给杀死了。不，求求你再等几天。不行，今天不还钱，秀秀就得嫁给曾老虎。好啊，这么凶啊，你还敢打人呢？你好啊，你居然敢打我。你听明白了，要是还不答应嫁给曾老虎，我就要抢亲了。来，哼，你还钱呢还是答应嫁？你还想等大龙回来？哼，我看他准是给杀死在海里了。你呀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你还钱呢还是嫁呢？嫁不嫁？你嫁不嫁？你嫁不嫁？
你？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，大龙，大龙，顾老爹，我在海上碰见土匪，什么都完了，好险！我是死里逃生，秀秀呢？他怎么了？他逼着嫁了。什么时候？刚走没一会儿。什么都完了，只留下我一条命。哎呀，我完了，一赔十啊，一赔十啊！我跟着去看看去。死里逃生，曾老虎，你把秀秀留下，她是我的。你想怎么样？你还想把秀秀带走？她是我的，你赢得了我就带他走，你说话算数，你只要能赢得了我。好，大龙，大龙，你受了伤，不能跟他打，不能打。哎。
亲手交给你的，咱们可是钱货两清啊！你的钱我可不能退还给你了。万年。